闪光点，我愿望潮汐的思念，快上车同心，我在等你啊。天地甜蜜爬满山峦。你怎么知道我今天会来啊？直觉。我直接改签了下一班的车票，如果这两个小时你没来的话，我可能直接上车就走了。那幸好我赶上了。同心，嗯，刚才你来的时候我挺高兴。你倒走了我才意识到你对我来说有多爱奇艺 Strange Name Amazing Shows